不仅仅只有你，还有前尘往事飘落在梦里。长姐向来不是最重规矩吗？怎么不通报就擅闯啊？花瓶，你先下去。你这是干什么？你自己心里明白。太孙妃恕罪。殿下，过去半年，太孙妃数次派人去四药司，以患病为由领取药材，药方都是自己开的，四药看过后并无大问题，便放了行。你是高明的医者，自然知道怎么慢慢收集药材。可是我不明白，太孙妃是无上的荣耀，你为何要一次次寻死？对，当太孙妃当然好，高床软枕，锦衣玉食。可是长姐，如果这一切都建立在人命之上，你要我如何快乐？人命？什么人命？长姐忘记了，当年我不愿意做父亲的木偶，任由他摆布，便偷偷藏去外祖父家。有时他不在药堂，我还替他坐诊开方。有一次，我替一个妇人开了药方，不出三日，便是一尸两命。你这个庸医，害死我夫人，我要你偿命！起来！你们干什么？不走！走！快走！你是个酒肉，开什么药啊？住手！只能怪你医术不精，还要违背父亲，擅自行医救人。那病人已怀有身孕，你却错开了活血通经的药，能不出事吗？那病人已有三女，家贫无力负担。我听他苦苦哀求，实在不忍，想要帮帮他。正因为你擅作主张，才犯下大错。若不是父亲苦心谋救，你还能安安稳稳的在这儿吗？救我！救我！我也以为是我学术不精害死人命，连累了外祖父，还要父亲费心遮掩，所以我乖乖听你们的话，入宫为妃。可后来外祖父传来消息，我才知道，你们为了逼我回去，竟然加大药量，活活害死病人。长姐，你们的心到底是什么做的？为了荣华富贵，竟狠毒至此。太孙妃。还酸着呢，殿下。殿下，殿下。我是你们精心打造的祥瑞，是你们谋求权势富贵的器物。平日里恭恭敬敬，把我当贵人对待。如今暴露了真面目，终于不用再掩饰了。往日你每次都往食物里加了微量的毒，就是盼着有朝一日能够不被察觉，身体衰弱而死去，但都被我拦了下来。
可是你依旧没有放弃。那日还意外连累了皇太孙，对不对？你应该庆幸皇太孙他没有大碍。小疯子，不管你怎么发疯，怎么痛苦，你都要记住，幸亏这件事情没有传扬出去，否则不仅你要死，连整个家族都要给你陪葬。你可以不在乎长姐和父亲，可是你总要在乎母亲和无辜的弟弟妹妹吧。好好当你的太孙妃，如果皇太孙厌弃你，你就连祥瑞都不剩。你干嘛还要理我？外面太冷了，他们让我把床铺送出来，一会儿记得把药吃了。我进去了。你撒谎，他们都嫌我污秽恶心，怎么可能会关心我？我有一个母师，聪慧灵秀，书画双绝。她是个乐户，和盖户一样都是贱籍，一律乐户不能锦衣华食，不能与良籍通婚，甚至不能走在大道的正中，所以她一生受尽了冷眼，四处颠沛流离。可她不服，一生都在抗争。越是身处卑微，越不能坠了志向。即使我想改，也已经没有机会了。我的那个母师啊，他特别爱喝酒，喝醉了呢，他就一个劲儿地说：“我不服，我不服，我不服气。”他就是这样的。所以不管世人厌你、憎你、骂你，终有一日你要向世人证明你可以做个堂堂正正的人。我不服，我不服，我不服气，我不服，我不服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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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行了，一会儿把药喝了吧，去除下水，闹暖和。我进去了。喂，你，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。家牵手想你。
眉眼里全是细雨，进屋里无谁，你沮丧了太委屈，心里藏的秘密不仅仅只有你，还有前尘往事飘落在梦里。招牌火光耀眼，人间烟火凄迷，一口清香满溢，半世戎马收蹄，有些曲折离奇，有些贪笑无忌，一壶浊酒平息。莫少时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答应我吧，莫少时，我求你了，我求求你。起来吧，莫少时，你允许我自杀了？嗯。你生人就没自尊吗？真要参与比试？自然。我可不像你，连个人影都见不到。见着了。你追了一路，就为了看他一眼。唉，罢了，一个是高高在上的皇亲贵胄，一个是低头洗碗的小工婢，你们之间的距离简直比天河还遥远。可能是没有缘分。那可未必，说不准啊，我们是命中注定呢。那时我母亲久病，我北上寄居外祖家，我嫌拘束得很，就偷跑去和佃户家的女孩子们玩耍。陛下带着皇太孙熟悉农事，我才有机会见到他。别动。起来，来。哎，喝口水吧。你说这不是命中注定是什么呢？笨蛋，别人的小小恩惠你就感激涕零，你了解他吗？万一你要了解之后你反而不喜欢了呢？所以你得去了解这个男子，知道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值不值得你倾心。你年纪不大啊，懂得不少。从古至今，自是佳人何配才子，细文我可听多了。永老无别离，万古常玩具，愿天下有情人都成眷属吧。子衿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说世人只肯唱西厢，却忘了莺莺传呢。